戳一戳即可关注吃瓜君，每天送上娱乐圈最香的瓜。我们的口号是有瓜吃瓜，无瓜种瓜，不黑不吹，善意吃瓜。吃瓜君最近在追热播的电视剧《延禧攻略》，不得不说剧情非常的精彩，女主也一改往日人设，不再是傻白甜。在各种好评不断的情况下，剧中演员的颜值也成了一个热门话题，各种高鼻梁、嘟嘟唇，《延禧攻略》被网红审美霸屏了，甚至有些丫鬟从出场到领个饭，观众愣是没记住死的是谁，名字和长相就像顽匹配，太难认。以前龙还记得《隋唐英雄传》的罗成吗？那个英姿飒爽、威武的大将军，在那个时候他的脸是方的。当时看剧的时候，我妈还说这种国字脸很正气，可是说好的正气呢？而富察皇后秦岚的美真的很温柔，虽然现在依旧那么温柔，但是当年那个脂化，这个脸不要告诉我是化妆效果，我不信。听说秦岚在演脂化的时候就整了，现在下巴越来越尖了。三位璎珞女主整没整不敢说，但是当年吴谨言在《烽火》里面的下巴是很尖的，可现在的魏璎珞虽然其他没什么变化，但是下巴还是感觉比之前柔和了不少。死家贫家贫的脸真的不知道动了多少刀，一脸僵硬，即使不说话，静态的时候都感觉得到，只要触及到任何表情，这脸上就一言难尽了。不要告诉我仅是面部僵硬，五唇非唇非，看着还是蛮自然的，只是下巴那一点突然隆起有点违和感。但是对比小姐姐之前的照片，是不是感觉差很多呢？纯妃有点撞脸蒋勤勤，还有点撞脸袁姗姗，唯独不像了从前的自己。六锦绣锦绣这个眼珠子真是让人印象深刻，嘟嘟唇、尖下巴、高鼻梁、高颧骨都是网红的经典标配，很多人说分不清她和玲珑，那我们就一起看看玲珑吧。七玲珑，玲珑的网红脸确实很容易和锦绣混淆，和锦绣一样都是小黑心的人物，就连长相都这么姐妹情深，怪不得观众说傻傻分不清相处呢。八高贵妃丫鬟之兰兰之真名施玉妃，自从出道以来资源一直都很好，接触的都是大牌明星，但是再好的片子都没有捧红她。这几年小姐姐更是在整容的路上越走越远，又走起了尖下巴的网红风格，全然没有了昔日的气质。看了这么多的整容脸，吃瓜君也是一脸懵逼，难道帝后 CP 带头剧组组团长？而且剧中还有很多其他的整容脸，这个节奏是网红审美要大批量进军娱乐圈了吗？你欣赏千篇一律的网红脸吗？欢迎留言说出你的看法，戳一戳即可关注吃瓜君，每天送上娱乐圈最香的瓜。我们的口号是有瓜吃瓜，无瓜种瓜，不黑不吹，善意吃瓜。